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糖糖亲子游戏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玩具是猪爷爷的海盗船玩具。包装里面有猪爷爷、佩奇，还有乔治，还有一艘大的猪爷爷的海盗船。我们看看包装上面还有哪些介绍呢？另一面介绍了猪爷爷的海盗船，作者猪爷爷、佩奇和乔治。佩奇和乔治坐在前面，猪爷爷坐在后面，驾驶海盗船。好了，打开这款玩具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猪爷爷驾驶着海盗船，带着佩奇和乔治一起玩。玩具取出来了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他们三位都是谁呢？这是猪爷爷，这是佩奇，这是乔治，里面还有一把小钥匙。好了，现在请他们三位站到旁边，我们看看这艘海盗船。这是档位，它不可以转动，是固定的，但是这个把手是软的，可以很软。这面旗子也是软的。黑色的旗子上面有因为佩佩猪的意思标志。这里有一个座位，这是爷爷猪的座位。这里有一个水桶，上面有毛巾。这一个箱子，这边有一个圆圈，不知道是用来做什么的。这个箱子里面有救生圈，这个东西是做什么用呢？也是软的，有两个位置是佩奇和乔治的位置。这里有一捆绳子，是船上的用具。这面也有一个圆圈，不知道是不是装饰呢？这是方向盘。这是桨，桨是固定的，它不可以转动。还有前面有栏杆。好了，这艘船就全部给大家介绍完了。佩奇、乔治，快点上船，我带你们去玩。爷爷猪要开船了。爷爷猪坐上了驾驶位。好的，爷爷，我们这就来，太好了，一起去玩喽！佩奇也上了船，乔治也上船喽。开动开关，出发喽！爷爷，我们要去哪里呀？回家好不好啊？不好，我还想多玩一会儿。我喜欢在河里面划船玩。
好啊，我也喜欢带着你们2个小家伙一起划船，太好了，我太开心了，谢谢你，爷爷。哈哈，佩奇，你这个小调皮，不过不要玩得太晚哦，玩一会儿就可以回家喽。好的，爷爷，我知道了。这期的节目到这里就要结束了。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，请在我们的屏幕下方点击订阅，关注我们，欢迎大家收看我们更多的视频。拜拜。大家好，欢迎收看糖糖亲子游戏。今天给大家分享的玩具是猪爷爷的海盗船玩具。包装里面有猪爷爷、佩奇还有乔治，还有一艘大的猪爷爷的海盗船。我们看看包装上面还有哪些介绍呢？另一面介绍了猪爷爷的海盗船，作者猪爷爷、佩奇和乔治。佩奇和乔治坐在前面，猪爷爷坐在后面，驾驶海盗船。好了，打开这款玩具，我们一起来看一看猪爷爷驾驶着海盗船，带着佩奇和乔治一起玩。玩具取出来了，给大家介绍一下，他们3位都是谁呢？这是猪爷爷，这是佩奇，这是乔治，里面还有一把小钥匙。好了，现在请他们3位站到旁边，我们看看这艘海盗船。这是档位，它不可以转动，是固定的，但是这个把手是软的，可以很软。这面旗子也是软的。黑色的旗子上面有因为佩佩猪的意思标志。这里有一个座位，这是爷爷猪的座位。这里有一个水桶，上面有毛巾。这一个箱子，这边有一个圆圈，不知道是用来做什么的。这个箱子里面有救生圈，这个东西是做什么用呢？也是软的，有2个位置，是佩奇和乔治的位置。这里有一捆绳子，是船上的用具。这面也有一个圆圈，不知道是不是装饰呢？这是方向盘。这是桨，桨是固定的，它不可以转动。还有前面有栏杆。
好了，这艘船就全部给大家介绍完了。佩奇、乔治，快点上船，我带你们去玩。爷爷猪要开船了。爷爷猪坐上了驾驶位。好的，爷爷，我们这就来。太好了，一起去玩喽！佩奇也上了船，乔治也上船喽。开动开关，出发喽！爷爷，我们要去哪里呀？回家好不好啊？不好，我还想多玩一会儿。我喜欢在河里面划船玩。好啊，我也喜欢带着你们2个小家伙一起划船。太好了，我太开心了，谢谢你，爷爷。哈哈，佩奇，你这个小调皮。不过不要玩得太晚哦，玩一会儿就可以回家喽。好的，爷爷，我知道了。这期的节目到这里就要结束了。大家喜欢我们的视频，就在我们的屏幕下方点击订阅，关注我们，欢迎大家收看我们更多的视频。拜拜。